我们来了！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飞翔房车俱乐部，我是你们的花花。是的，我们要重走318，一路向北，直达拉萨。这一次的主要随从的人员呢，有飞翔房车的总设计师、工程师、车友代表、体验官、厨师，当然还少不了一路上会随时记录、分享，甚至实时直播的新媒体团队的小伙伴们。那车型的话呢，男1号就是这一个大家伙，一款基于700P 底盘打造的舒心阁 S688，女1号就是紧随其后的基于依维柯欧胜底盘打造的后置厨卫畅享家。虽然说舒心阁 S688的成功之处来自于它的老大哥方舟号，但作为热度居高不下的新生儿 S688来讲，我们老板说了，要精益求精，要交到客户手里是更保险、更安全、更可靠、更稳定、更像工艺品一样的产品。所以呢，我们安排了重走318。这一次的主要路线呀，是有高原地区、高寒地区、非铺装路面等等这样一系列具有挑战性的地方。这个车里面的话呢，也会有6人同时使用，6人在里面睡觉，给大家展示一个最真实的生活上的使用场景。那之前呢，我们也在 S688 的评论区下方呀，看到了很多车友对这款车有疑问，就是这个车这么高，是不是很多地方去不了？这个车路上跑起来的时候是不是跑不动？这个车2楼在刮风的时候、下雨的时候能不能用？这个车的稳定性啊，比如说包括升层啊、侧拓它是否好用等等一系列这样的问题，我想用语言、用嘴巴去解释的话，可能都是苍白无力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直接事实为证。女1号后置厨卫畅享家在去年318之旅的路上呢，也捞过笑话。我们的司机在高原地区连续上坡路段狂踩油门，导致车辆出现过高温的情况。那此次出行的司机的话呢，有经验丰富老司机，也有初出茅庐的新司机，这一路上又会迸发出来怎样的火花呢？各位车友朋友们，我们点个关注，咱们路上见，边走边聊。路的夜晚。滴滴滴